怎么？最近全网都在捡击中，怎么能少得了我呢？对于我这种没有捡过的选手来说，难度还是比较大。快来快来，我发现了黄牛肝。哎呀，这两天去的。哎呀，这个是什么？怎么回事？给你们拿起来看一下。哎，看到没有？下面它是两朵，但是上面它长在一起了。哎，这两天有黄牛肝，真的是挺意外的。这有一朵什么菌子？苦荞吧。沙发菌一种，也不是一种，是一窝黑着这种紫色的沙发菌，还挺好看的。哎，哇，这又是什么菌种？摘起来看看。哎，油甘菌，千年老林子，一朵。哎呀，哎，这个太漂亮了，底下。哎，真正的野生林子，这个有点小，这等于还小点。这又是一朵憨包菌。有谁能告诉我击中到底长在什么地方的？为什么我一朵都看不到？发现了两朵已经没有活力的奶浆菌。哎，你还是有活力，还有奶，这个有点刺。把我激动的，哎呦，还有个小的黄牛肝。哇，这个也敢摘掉算了。哇，这个太小就算了。哎呀呀呀呀，这是什么？有点像个羊角一样，还是鹿角？快来看看，这是不是击中？哦，看一下。哦，不是不是，有环。不是，又欺骗了我。哎，你看看，那是什么家园，你知道吗？这个可是野猪的家园。哎，我们不能在这里逗留，耽误。是我们这里的。没有看到了。哎呦，这有一些。朽掉了，这个有，哎呀，这里都像毒品了，我觉得。拿回家泡八加一。牛肝菌，哎呀，都已经坏了，干了。又发现一朵大灵芝，哎呀，今天搞成这个灵芝专场了。哎呀，这个都挺狠的，这个应该不苦。不捡了，不捡了，今天一朵击中都没有找到，但是我不会气馁啊，我们改天换个灵芝再战。这个地方的菌子是真的多。走走走，出发川西捡菌子。昨天听隔壁老王说川西的菌子出来。我现在是激动的心，颤抖的手，就看蘑菇有没有了。嗨，真的有了，这里牛肝菌今年的第一朵，超级大的牛肝菌。哇塞，哎，哦，好乖，终于出了不虚此行。哇塞，快来看，这个应该是国家保护植物，那个啥叫兜兰芒啥子，好漂亮，这有一堆一堆，这个可是保护植物，我们只能看一看，继续找我们的菌子。快看快看，这里又发现了一朵，哇，这朵好红。哇塞，还这还有这还有，快点，喂，这堆把捡了，精品啊。这又发现了一对双胞胎，感觉这应该上午哪个来捡过的。耶，哇，一只才乖。嘿，这条好安逸，好大呀。今年捡菌子真的是开了个好头了，全是这种精品。哦，高快高快，这又有新的发现。我还要小点，到大的先这样。会只要一个两个三个，我们把这个小的留到明天又来，让它再长大一点。今天的菌子真的还是挺多的。哎呦，我喝毛这个也去头，小胖的，这个地方的菌子是真的多。这已经是我来第二次了，去年还来了好多次。给这个小的我们让它长一下。哎，快看快看，这个好多。哦哦豁，毛这个也弄多。哎呀，你们认不认识这种菌子？这朵菌子只有像我这种老手才发现的了。咦，来来来来，这个跟那胖娃娃一样，欣赏一下。哇塞，看这个，真的是颜值是没得说，这个也是，这种颜值跟胖娃娃一模一样。你不要晓得，又留着，改天再来。嘿，菌子，
我只是发现了菌子而已。哎呦，我又看到了，不得了，天雷，又发现了一朵，还有这个，哎呦，这个舅舅才长1.8米的大长腿，这朵我有点看不上神，说实话，看吧。还在找啥子吗？找，头发都已经梳完了，明天又不是摸天了。整了整了，今天还是捡人多，走。喂，牛干菌啊，摸得摸得，摸来了，摸得菌子，挂了挂了。哪有菌子嘛？哇塞，这个菌子才漂亮。哦，这还有一个小乖乖，嘿，哪儿？哇塞，这个，哎，这个长得奇形怪状的，这个小的我跟你说，这个小的要不就留着吧，留着等你们来捡。妈耶，这个菌子也太漂亮了吧！哇塞，哦哟。两个双胞胎，看到没有，漂亮吧？小雅，快来，我发现一朵油杆菌。这蚊子也蛮厉害嘛！快快看看！啊，可怜，今天晚上给你加个鸡蛋吃。怎么这么小？妈耶，又发现了一朵！哎，这多少年了嘛？我的乖乖，漂亮！喂，这一大一小，我们只要大的。小的给他留着。我到处找找找找找找，爬爬爬，逛逛逛，终于发现了蘑菇。不得了，这是个小乖乖。哎呀，哎，这还多好几大。哎呦，我找帽子弄掉了，不影响吃。妈耶，这里面的菌子我都能发现，哎呦，两个牛肝菌，哎，嘿，哇塞，漂亮。风景太美了，此情此景我要高歌一曲。在冷冷的黑夜里，哭泣分不清，眼泪和雨滴慢慢的淋湿了我为你写的每一首诗句。卷子前面哎，堆堆精品。哇，我今天是收到有收到这个叫松菌的窝，知道吗？这个咋的了解的完啊，是两个吗？哇，这个小的天天笑，我们把它留到今天长了，你们二天好来捡哦。哎，快看，这松菌！哎呦，今天发现了松菌！哎，这松菌没哪个捡，都已经长老了。但是还是有小的啊，还是这种精品啊，我们只要精品。这种大，哎，这种大我们就不要了。哇塞，嗨！牛肝菌，妈呀！哎，松菌，哎呀，说实话，看到这个松菌的话，这个牛肝菌的话，这个松菌真的是都不值一提了。但是我还是把它捡到啊。又发现一个精品，又是一朵精品。嘿，这还有一朵，咦，这朵吃不得哦，这个后头是颜色不一样，在你们看到没得？你们捡的时候要小心啊，这朵不要。捡不完，又一个好的，乖乖，高原地方实在干不动了，今天还是收获满满，我们改日又来。